空调的室内机啊装完了。上次我说呀，这就是空调的室内机啊和室外机啊之间要有冷却液的连接管道有2个，一个是冷却液啊从室内进到室内，另一个是冷却液在室内啊室内机那里挥发吸收热量之后呢，它要流回到室外机，所以这上面应该有2个管道，就是流冷却液的，同时还有一个滴水管。大家看到上面了那个黑洞洞那口比较长的，里头有2个管道，冷却液的管道在里边。下边那个比较小的那个、比较短的那个，那是那个空调室内机在运行的时候，因为你室内的湿度如果大的话呢，就会有液体水汽凝结在这个蒸发器上，然后要从这个这小的这管道里流出来。这就是我们常常看到这个空调在那里滴的水，滴的水，就是这么个逻辑。还有一条电缆。那这里头呢有2个室内机，这是第一个室内机，这边还有另一个室内机。大家看这边，这个室内机，大家看到什么呢？就是有一个白白的管子，白白的这个管状物从墙里出来了。这个是什么呢？这是第2个室内机的冷却液连接管道。这个冷却液的连接管道呢，它这个室内机啊，它带个头，有个接头，你管道要和它接上，和你室内机的安装位置有关。我刚才上面那个室内机所带的那个管道啊，正好能穿过墙出来，从墙那里冒头。那这个室内机的安装位置，因为在室内的某一个地方，它离墙比较远，所以呢，它的管道啊，它那个自己带那个管道啊，从床里穿不过来，所以要用这个冷却液的管啊，这冷却液的管啊，从墙里穿进去，在室内和它连上，然后再在这个墙走出来。这一条管子比较长，这一条管子呢，是一个10米长的管子，所以我们看到这边，我把它放在地上，大家可以看到。这管子是比较长的，它一共10米长。现在如果我们走近的话，我们大概可以看一下它这个这管子的情况。我们看一下这管子情况，大家可以看到这管子就这里头是2个铜管，一个细一个粗，细的走冷却液，走液体状态冷却液，粗的走这个气体或者气体液体混合状态冷却液。为了穿墙啊，为了方便，为了不要把管里走进去杂物，所以我头上粘2块胶布，把它们头给堵上了，这样呢能从墙可以穿进去。所以这个管子呢，它呢冷却液，因为它从那个室外机走到室内机，从室内机再回来的时候，它一直在这个低压区运行。它在低压区运行也意味着它的这个这个冷却液的这个挥发点呢比较低，也就是说在2度或者零下几度的时候，它就可以挥发。那么如果这管道呢，你在室内你不把它装上隔热层的话，就会有室内的水蒸气啊凝结在这个管道上，因为管道里头走的冷却液的温度是比较低的，所以呢，它这管呢自带一个白色这个套管，这套管什么呢？就是那个保温层。其实保温层就是隔开这个你的这个室内的比较热的气体，带有水汽的比较热的气体，防止这个水汽凝结在这管上，就起到这么一个作用。所以这个管子比较长，一共10米。等我安装完了之后呢，我再给大家展示它是怎么一个走向。各位可以看到，现在这个屏幕正中间，就是电表箱上面那个位置，红色的有一个红色的那个位置，那就是冷却剂的水管啊管道从墙里出来的位置，然后顺着墙向它垂直向下，一直向下，这就是它这个管，这是冷却管，冷却液的管。然后呢，在这里呢要有一个90度的弯，90度的弯，然后要向右走，
大家看到可以，现在这管还没有完全放在这个槽里头，这管没有完全放在这个槽里头，这就是这管要完全入到这槽里头。然后呢，那么这个室内机呢，就是它那管从墙里出来，它垂直向下，然后水平向右走。我的那个空调要装在最右边的位置，所以我现在是在这布这管道，布这个冷却液的所走的管道。这个白的，如果大家仔细看的话，这个白管啊，这白管呢，中间是有是2个管，它把它粘在了一块儿，是白色的。其实这白色大家看到的是管的后套，因为这个冷却剂的这个铜管啊，其实是铜管，冷却剂在这个铜管里头走，因为这是在低压区的温度低，所以这里的温度应该是几度，3、4、5度或者零下这样的一个温度。如果这样的一个温度的话，那你在室内室外空气中有潮气呢，水汽就会凝结在管上，就会凝结成露珠等等，然后它就会滴的到处都是。所以为了避免这种情况的发生，这个铜管啊，在买来的时候呢，它就上面加了护套。这个护套呢，第一呢是保温，第二是隔绝冷却剂所走的这个铜管和空气的接触，避免空气中的水蒸气凝结在水管上，这是它2个作用。所以我现在的进展就是到这里，就是我在布这个管，布完管道之后，我再给大家看。好，再见。各位看到的是，现在就是说这个冷却管啊，已经入槽了。我把垂直槽已经装好了，大家看这个垂直的槽，从上面一直向下走，一直到下边。然后这里呢，冷却管在这里拐了一个90度的弯，横着的槽呢，槽已经下来，这槽的盖还没有装好，所以大家能看到那个地方，有一个90度的弯，那有一个红色的卡子，然后这横着的这个管道，是横着向右方向走，还没有装好，我会把它装好，尽快把它装好，然后再跟大家介绍，谢谢，再见。各位可以看到我的进展，靠门那边左手边屏幕最左边那个管道冷却剂的管道已经下好了，那个管道槽已经盖上了。屏幕的最右边，这有一个垂直的槽，这个槽还没有盖上，冷却剂的管道还没有下好，还没有下去。左边是连接了一个室内机，右边连接另一个室内机。我们往下看。这个右边这个室内机这个管道呢，要从这个槽垂直向下走，它和左边这室内机出来这个管道呢，在另一个槽，它们在这里要垂直相交。垂直相交以后呢，继续沿墙向右边走，走到从这个室外机的下方后方，从墙走过来。大家可以看到，我把室外机的位置已经选好了。为了保护它，现在用一个纸箱把它罩了起来，这就是室外机的位置。那么这管道从室外机的后边走过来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管道，这个白色的环状的，这就是管道。他们从那个室外机的后边贴着墙从管道槽里走过来之后呢，在这里要和室外机进行连接。大家可以看到这室外机的右边下面有4个铜的连接口，也就是说这个冷却剂的管道要和这个连接口连接在一块儿。我们看到这个白色的冷却剂的管道，它外边套的后套是白色的，实际上大家如果仔细看的话，它是一个
内部是一个铜管，好吧？这就是我工程的进展情况。我会接下来的视频里给大家看后续的情况。做个总结，大家看到屏幕正中间呢，现在就是这个冷却剂的管从室内机出来之后，被装在线槽里，被装在管道槽里头，然后槽的盖已经被盖上了，所以这是这个。我们接着往下看，就是这管道一直向下走，一直向下走，一直向下走，然后到这个地方，它做了一个90度转弯，然后它要向右转，向右转，向右转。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管道槽啊，这边有一个红的，这红色的是个卡子，就把这个管道啊卡在管道槽里头。然后它这边管道槽还没有盖盖，再往这边走，我们下面这有个小头，这是那个滴水，这是那个滴水管。我们就说这个在空调的工作的时候，室内机液它是冷的，因为室内的有水蒸气就会凝结在室内机上，就会有水，这水呢要排出来，要排到外边来。这还是管道槽，我们继续看这管道槽，到这边之后呢，这管道继续向右走，但这时候呢，它呢有另一个管道槽，就是另一个管道槽，另一个室外机，另一个室内机，它的管道呢是从这里，我们可以往上走，可以看到呢，这就是那个管道槽。这个管道啊，室内机的管道啊，从这里走出来。就是冷却剂的管道从这里走来，大家仔细看的话，可以看到这里有个铜管，我不知道大家看到没有？这有个铜管在屏幕的正中心，在那个白色的冷却剂的管道的顶端最上边，在那个灰色的护套那露出来一个闪闪的铜也是铜做的，有点闪闪发亮的一个管道，很细的管，铜管，红铜管，然后用2个黄铜做的接头把它们接在一块儿，拧接在一块儿，这就是冷却剂所走的管道，是个铜管，很细的铜管，是走液体的。那么再往下走的时候，它会变粗，这就是它加了外套，白色的是它的外套。那接着它一直往下走。下来之后呢，它和另一个室内机的管道呢，在这里汇合之后呢，然后它们走同一个管道槽向右转，继续向右转，一直走到这边，一直走到这边。然后呢，我这管道呢现在比较长，我还没有把它截断。但是我要先把那管道布好，然后把那个室外机固定之后，才能准确的确定你需要多长的管道，才能把它们截断，才能把它们连接上，好吧？这就是我这一天的进展。我们再大概看一遍，我用一个广角镜头来看。大家看到屏幕中啊，这个垂直的有4个红的卡子的，这是一个室内机的冷却剂的管道。冷却剂的管道从室内机穿墙出来之后，沿着墙垂直向下，最左边有另一个室内机的管道从墙垂直穿出来之后，也是垂直向下，但是它的管道槽的盖已经盖上了，右边这个室内机管道槽盖还没有盖上，它们一块向下走，他们在下端做一个汇合，然后他们走同一管道槽向右，一直到到墙边，一直到这边的墙边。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整个这个场景就是这样子的。那如果我把这个拿走，大家就可以看到这个现在这个情况就是这个样子。还没有管道槽盖没有完全盖上，盖上之后就会很漂亮。所以呢，这就是管道
和管道布在管道槽里头。那接下来呢，我会把室外机定位把它固定好。那包括下一步的室外机的定位把它固定好。所有的这些，任何人都可以去干。只要你喜欢干，你就可以干，你不需要什么证书，你不什么认证，你是一个动手能力强的人，你是个贝克勒，如果你想去做，你是个 DIY 者，那你就可以去做，这是不需要任何证书的，不需要任何认证的，这是人人都可以干的。那么我们到大概从下一期节目开始，我会讲到一些操作，连接管道等等。从下一期开始的所有的操作都应该是需要证书的，都需要经过认证的专业人士来干的。那我们下一期的时候，我们再详细讨论这个问题。那今天就是说到今天为止，我现在管道槽基本已经布好了，我需要把它们加上盖儿，我们的管道槽就弄好了。管道槽弄好之后呢，我下一步就是室外机定位固定好，然后我下期开始就会做冷却机管道的连接、电气连接等等等等。我会给大家详细解释，有些步骤你不能缺，不能省。如果你缺了，你省了，那你马屁过关，将来也是一个麻烦，好吧？到这里为止，今天到此为止，谢谢，再见。今天是12月26号，星期五下午5点钟。这是在今天快结束的时候，我的工程的进展，给各位看一下，就是说，空调的室外机我已经固定好了，已经安装好了，已经固定了。那么管道呢，已经都入槽了。大家看到屏幕正中间啊，那个垂直的管道顶上那有一个开口，那块管道还没有盖上，比较容易发现，就是上面有一个红的线槽的卡子在那里，有个线槽的卡子在那里，就那块那个线槽还没有封盖，因为那个地方有一个室内机和室外机冷却机的连接管道，那个管道呢需要最终给它上紧，还需要检查是否漏气，所以因为要做这些检查，要最后上紧，所以还没有把它彻底封死。等到检查没有漏气之后，就会把它封死。那么右下角屏幕上右下角，大家可以看到我的室外机已经固定好了。在室外机的左侧，我把那个因为这个室外机带2个室内机。我们屏幕正中间垂直管道上面有一个红色线卡子，这是一个室内机。在水平向左方向移，有另一个管道槽垂直向上，然后那个线槽已经扣好了，看不到红卡子，就在那个楼梯台阶正上方那地方那个线卡子，那是另一个室内机的管道入口。我们大概再来看一下这个这个室外机。这个室外机啊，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室外机呢，管道槽呢，从室外机的后边向右走过来。我这边放了一个梯子，那边放了一个纸箱子，就是这个室外机的原来的那个包装箱。我放在那里是因为大家可以看呢，就是那个室外机的右侧后边有4根白色的管子。为了防止它变形，因为它有弹力，是铜管嘛，为了防止它变形，所以我用梯子现在支这管子。那么室外机装好了，室内机我早已经装好了，管道槽已经装好了。现在就是说，这个管道和室外机之间还没有彻底进行连接，冷却机的连接还没有做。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在屏幕上有一块红的抹布，在那个红的抹布的位置呢，就是室外机的连接接口。我把屏幕再给大家移一下，大家可以看呢，
在这里呢，在这室外机的右侧，大家屏幕正中间可以看到，这有4个小铜柱，像小铜柱，这是那个阀门，这是室外机所带的阀门，所以室内机呢和室外机之间的管道连接在这一侧呢，就要连接到这4个阀门上。这个室外机可以带2个室内机，上面2个是带一个室内，下面2个阀门带另一个室内机。它可以带2个室内机，所以它这个2个阀门呢，一个是液体阀门送到室内机，另一个阀门呢是从室内机那里回来的气体通过这个另一个阀门回收，所以室内机和室外机的连接啊，要有一个室内机和任何一个室内机都要有2个管道连到室外机上，所以你有2个室内机，你就有4个阀门，这边有4个接头。那室内机那边呢，一共也是有4个接头，一共是8个接头。这8个接头呢，室内机那边已经接好了，但还没有上接，这边还没有接。大家可以看到后方的那个横着的那个白色的那个管道，就是室内机、室外机连接的铜管外面的护套。同时，大家可以看到，屏幕中间呢向下垂下来，从那管道槽出来呢，有2根灰色电缆，有1根白色电缆。其中1根白色电缆是给主机供电的电缆，另2根灰色电缆是主机也就是室外机给室内机供电的电缆。这个电气连接还没有做，冷却剂的管道还没有连上。那这是我今天到此为止工程的进展情况。我想强调的是，到今天为止，室内机的安装、室外机的安装、管道的安装、管道槽的安装、管道装到管道槽里，所有这些操作，任何人都可以干，你不需要任何证书，你就可以进行操作。如果你是喜欢自己动手做的人，你就可以做。但是从下一集开始所做的所有的操作都是需要有证书的，就是说不是任何人都可以做操作的。如果你做了，你可能面临在法国呢，你可能面临会被罚款，会被行政罚款。为什么呢？我在下一集来讲，为什么在法国是这种情况，要有操作证书，有了证书你才可以做其他的操作。为什么是这种情况？我下一集再来讲。那今天呢，我到此为止，就是我的工程进展到这里，到现在所有这些操作都是任何人都可以做的。好吧，那么这是我工程的进展情况。今天到此为止，我们下期再见，谢谢，再见。